今天做糯米丸子，馅料搭配比较随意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增减食材。糯米要提前用凉水浸泡，可以浸泡1夜，第2天做，泡100克糯米就够了。准备300克五花肉切成块，放绞肉器里，切2根葱，2片姜，不喜欢可以不加，再加几瓣蒜，拉碎。拉碎后倒碗里，加1勺料酒，1勺生抽，1点鸡粉、盐、胡椒粉，1勺淀粉，再打1个鸡蛋进去，顺着一个方向搅匀，把肉馅搅上劲儿。如果感觉肉馅比较软，可以再加适量淀粉进去，太软的话不容易成型。搅匀后放冰箱上层冷藏半个小时。糯米泡好以后捞出来控水，先放一旁。肉馅冷藏好后拿出来，一次性手套上涂点油防粘，把肉馅团成团，沾上一层糯米，继续团，把糯米粘紧，把剩下的全部做完，然后上锅大火蒸30分钟。时间到了后，糯米丸子就做好了。石头美食，天天美食，我是石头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石头。